谁扣钱？去下楼跟小孩玩去。玩这么狠？玩的就是真实。听见没？我玩的就是真实。呀！真实点。还多挺帅。来。来，我实在是没钱。5、6、7、27、1400，1600。他哪有？没有，你把他手机给我，我拿他手机转。给。哎呦！你让我！继续来。你看，我一让他就这个死样。那咋了？整死你！整死你！整死你！